我儿子08年，得了病，我这个肾癌就是着急提出来的。肾功能不全，抢救过来了，我这身体呢就是不行了。手术之后吃一种药，一天最多时候上14次厕所。你觉得上厕所是小事，实际是也是挺大的一个事。谁不想改善？我也想改善。总书记跟大家说，这一片他很熟悉。今天呢，就是想来看看老街坊们，听听大家对老城区改造的想法。后来又问我们工作怎么样，收入有多少，做饭烧什么，取暖怎么办，上厕所远不远。自愿的，你愿意走你就走，你愿意留你就留。我们社区医院就在这儿，北大医院走着也不远，就3站地。跟居民进行沟通，跟设计师、跟施工方也都有一些交流，尊重你的意见。后来他们就决定弄双层的，而且是那双层玻璃，保温好。甭管是天热是天凉，刮风下雨，你就不用再往街上跑了。利用能空的这些房屋进行工程院的改造，居民议事厅、垃圾分类问题，我们居民都可以在这儿进行讨论。图书室、工具室，给留住居民一个公共活动的空间。心里痛快。你看着它就痛快，你只能感觉到这个阳光整个都能照进去，那么亮是吧？